成果。大明星开心吗？明天就要拍戏了，即将迎来5个月的横店生活。这个地方就是为我而生。你很像第一次来横店的感觉，就是回家了，就很热闹，我喜欢那种接地气的感觉。陈老师，你给大家看看你带了什么吗？暴富。这是你的愿望吗？嗯，对。平安行乐。我的梦想就是今年的戏快快播出，取得一个好成绩，搞定了啦。然后就是暴富，还有就是我家装修成功。